来吧，加速，别掉下去，很好，底下可是龙岩坑的，掉下去就会被拦上的话，最后一个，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超铁侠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跟大傻呢开上我们的蛇形麦昆呢，去挑战我们高难度的关卡。首先第一个关卡呢是我们的龙岩坑，再下来呢是我们的足球关卡，前面是大锤，再往前走呢是弹出的尖刺跟旋转轮呐、啊，然后呢是我们的 AK 步枪打出的子弹呐、啊，最后面呢只要能爬到这个坡呢，今天的挑战就算成功了。好，那还是老规矩，超铁侠我先开始啊，我选择红色的这一方啊。好的，第一个龙岩坑没问题，第二个过来了，第三个、第四个别减速加速、啊，别掉我。好的，大傻第一轮的挑战失败，接下来呢我们请出蓝色的蛇心麦昆啊。啊，我们要记住大傻刚刚那个坑，诶，我们没有掉下去，很好。接下来呢是第五个坑，我们超过了大傻的这个记录啊。接下来是第六个，哎呀，第六个这个太宽了。好吧，这确实有点难啊，这个大坑呢它的这个宽度呢比我们车辆还要长啊。没事的，超铁侠别慌张啊，我过给你看啊。接下来我们已经换上另外一种车型了，这辆车的长度呢更长啊。来来来来来，别减速过去，很好。这个大坑，哎，超铁侠过来了。接下来那是足球的关卡，我可以走。哎，足球啊，我这边卡住了。哎，不要啊！你大神，你今天好幸运啊！怎么回事呢？足球这一关应该是最容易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派出跟大傻一样的车型呢、啊。前面的这几个龙岩坑的目前为来看的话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。好了，接下来是足球这关，我们加速冲过去，很好，大锤这边来吧！哎呀，你还好意思说我呢？你不是也一样？你这打着锤的更惨呢、啊！啊，超铁侠，接下来我们车辆又变长了。足球这边这一关，我们刚才是被足球给推倒了，等一下不要给推倒了。好了，加速！哎，小心这个大锤！哎，推下来，对的，我们学技呢，然后。开起来，我们往前过。好的，剑子这边下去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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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去、啊。好的，往前开，往前开，往前开。哎呦呦呦，别把我顶下去，别把我顶下去。很好，来来来，过过过过过过过，很好。接下来是这个旋转轮这边。好的，接下来是 AK 步枪拿出了子弹。哎呀，没把我打中我，我等一下，我要过关了，爬坡，往上爬，往上爬，往上爬，我成功了。来来来来来，别卡住，别卡住，哎哎，别卡住，给你了、哦，最后面超铁侠，我过关了。可以啊，大大就让你成功了，好吧？接下来又轮到我们了，我们也要成功啊！大大这么容易的吗？我就不信了啊！我们也要成功！哎，你不要卡在龙岩坑这边！哇，你怎么开始燃烧了？这不应该，不应该，不应该！小心足球，小心足球啊！过去，过去，过去！小心这个大锤，刚刚我们就被大锤推下来了。接下来坚持这边，哎呀，我怎么卡在坚持这边了？别慌张，别慌张啊！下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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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去！赶紧的，哦，对对对，往前走，往前走！给我一个机会，给我一个机会！哎，别把我顶下去，别把我顶下去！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超铁侠，你又失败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换成长度更长的闪电麦昆了。第六个大坑过来，很好，足球这边的，我又不要撞到撞到足球。好的，接下来让我穿过去，对的，哇，我们表演赛表演的不错。接下来是大锤，大锤赶紧过来，哎呀，我的车尾被打到了，哎，但是我的轮胎怎么还在呀、啊？啊，那我们是还能走吗？啊，还能走，我们就继续往前冲啊！小心这个尖刺，不要把我顶飞啊，不要把我顶飞啊，让我往前走啊！你们倒是下去啊，这个尖刺为什么卡着不动啊？哎，这个旋转轮竟然把我砰的掉下去了！哎呀，好了，那大傻这个挑战失败了，那我们最后面呢还有一辆蓝色的闪电麦昆呢、啊，能不能成功的就看他了。我们一下子呢已经通过了这个足球的这个关卡，哎呀，到锤子这边，我主动的撞了上去，现在它打开了，我们加速，赶紧小心尾巴那边，熬的熬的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很好，现在旋转轮这边过来了，大傻有机会哦，最后面这个 AK 步枪这边小心他的子弹啊，冲过去，对的对的，最后面爬坡这一关。哎，我马上就要成功了，耶耶耶耶！哇，大傻，我最后面成功了，我们今天打平了。哎呀，最后面真的让你成功了，我还想赢你一把呢。好吧，超铁侠，我们今天的挑战呢就到此结束了。好了，那本期的游戏解说呢就到此结束了。观众朋友，如果你们喜欢这个系列的游戏视频呢，记得让我们点赞支持哦。我是超铁侠，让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